下雨了。你怎么过来了？天气预报说今晚有雨，我担心你。你盯着我干什么？突然想亲你。喂，这是在大街上。感觉像做梦一样，哥终于不会推开我。我们现在是恋爱关系吧？我怎么会？上次不是还装作什么都没发生过就跑掉了？这小子还学会翻旧账了。好啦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会补偿你的。哦，对了，这个，这个是你的斜插证明，千万不要弄丢了。我们回家吧。这就是确定关系之后的第一天吗？讲实话，已经开始不知道怎么和他相处了。之前只是把他当作弟弟，现在这种关系反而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往常来说，女朋友如果穿成这样在厨房，我应该扑上去，但这个身高，还是算了吧，感觉有点别扭，弄不好还会搞出什么奇怪的发展。在做什么？你这是在做实验吗？要不要切得这么规整？我是照着网上教程做的。那这个三角形又是怎么回事？图片上就是这样的。那是播放键。真的是这样的。哥哥好厉害。这是厉害不厉害的问题吗？脑壳疼，是我输了。这小子在生活方面真是出奇的笨蛋啊！这就是学霸的理解能力吗？还以为会过上那种回家之后就有香喷喷饭菜的生活，到头来还是要自己搞。还是我来吧，你看起来实在是没什么自理能力，不知道这么多年你自己是怎么活过来的。严重怀疑消失的5年里，他是靠要饭活下来的。不过要饭还能要出一身肌肉来，也是没什么天理。我以后会好好学做饭的，英俊哥不要嫌弃我一定会努力比你的任何一个女朋友都做得更好，让哥哥心里只放得下我一个人。不要说的像我随时都能脱身一样，你一个我已经很难应付了好吗？所以说到底一共有几个？一共……好小子，他是醋腌的吗？都是过去的事儿，不要提了。你抱就抱，不要乱摸。英俊哥，我好饿，想你喂我。你在哪里学的这些不正经的？自己的真心话不需要学。我说过，我要在上面。这样你就在上面了。这次不要想糊弄过去，我肯定不会再上当了。英俊哥，我喜欢你，好喜欢。想不到我也有被工作救了的一天，这样下去不行啊！这就是年轻人的体力吗？感觉自己差点死在厨房。不尽兴啊，哥的工作真的好麻烦。哥没事吧？要不要我帮你上去？我拒绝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林先生想请少爷回去一趟。自从林默妈妈出事之后，他父亲就在名义上公开和林默做了切割。我妻子徐仁惠的自杀是长期承受精神疾病折磨所导致，与近日热议的谋杀案件无关。对此，我和家人都感到万分难过。至于林默与我的关系，要等到亲子鉴定结果出来才能确定。您是否暗示徐仁惠在婚内有出轨的行为？林默将因此失去林氏继承人的资格吗？如果检验结果并非亲生，林氏将如何处理这个孩子？无可奉告。虽然最终也没有公布亲子鉴定的结果，但当时林默确实已经被赶出了林家。我决定把林默接过来照顾，也是出于这个原因。这家伙连林默后来的学费都没有出过，这么绝情的人，现在却突然跳出来找他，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又和那个叫英俊的孩子住到一起了呀？看来你们之间的感情真的很好。说起来，确实要感谢他那些年对你的照顾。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替他在临川区安排一栋房子。他目前是我的恋人。那就有些麻烦了。警察应该收入很低，5000万足够他下半辈子的生活了。或者你有别的什么打算？一栋房子加上5000万，价格已经超出我的心理预期了。我会让管家安排这件事，玩够了就客气的离开他吧，毕竟是你的恩人。我明白。以你现在的身份，
总归是无法和一个普通人这样交往下去的。好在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比当年的我更懂得进退。还是不要绕弯子，冒险找我来见面，不会只是为了听您说这些吧？是因为许秋吧？那个人无关紧要，不过是个小丑。我是想知道你到底在做什么。了解。你说什么？许秋手机里的照片在我手上，虽然他有所保留，也足够让林氏蒙羞，至少足够让我从您这儿得到我想知道的东西。这是你对自己父亲该说的话吗？你居然利用外人来算计我！与其和我生气，不如担心自己，以后小心点。毕竟徐秋这个人不太正常，一旦想要得到什么，就会无所不用其极。我看他现在蛮喜欢你的。混账！你以为你是我的儿子就可以肆意妄为吗？您刚刚才说过，我是个聪明人，我所做的不过是让不该见面的人见面而已。至于每件事发展成什么结果，都是你们自己的想法决定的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你怎么可以连自己父亲被羞辱都无动于衷？你果然是个怪物，是我跟慧慧不该把你生出来，是我的错。这种事重要吗？我想知道林氏为什么为衔尾蛇提供药源。你本可以直接来问我，毕竟我是你的父亲。过于依赖这种不切实际的血缘关系，不如做交易让人放心。是我私自隐瞒董事会答应了他们的要求，为了让你回来。你母亲一直对我隐瞒了自己的身世，出事之后我才知道她是武联会会长的女儿。对林氏集团来说，家族成员涉黑是最大的负面新闻。为了保全林氏，我不得不故意放出亲子鉴定的消息来跟你做切割。也正是因为这件事激怒了你外公，我本已经做好与他在抚养权上争夺的准备。林先生，请相信我们，一定会帮你打赢官司。但想不到他的背景如此复杂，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让外商切断了林氏医疗器械的供给。董事会逼我在你和林氏之间做出选择，就是在那个时候，宋议员找上了我。林先生，我有一笔买卖，相信您一定感兴趣。宋议员答应，只要我肯让药研院为他们私下提供配方，就愿意出面与你外公协调这件事。宋议员背后有3家财阀支持，国会、检察院、警局都有他的门徒。以他的权势，对我来说，其实并没有别的选择，只能答应他们的要求。他们要的药物配方是什么？我开始也担心他们想要的会是毒品，但不是，他们要的不过是一款轻度的血清素抑制剂。血清素抑制剂？难道是抗抑郁的药？达不到抗抑郁的水平，中间添加了几种掩人耳目的维生素和神经酸，可以让人在短时间内平复情绪，甚至保持一段时间内无来由的幸福感。对于长期处于高压工作的正职要员来说，确实是有效的。但低血清素也会使人大脑中的愤怒反应更难被抑制，做出失去理智的行为。一旦被患有精神疾病的人服用，后果可想而知。难怪他们派过来的人情绪反应，作案的时候异常暴躁，之后又变得一副懦弱的样子。他们在利用这种药物控制杀人犯。我之所以将这些事告诉你，就是希望你明白，这不是你能管的事，不要搅进来。他们很快就会知道你在调查这件事，尽快离开 H 市吧。你难道没有想过，外公这么轻易就答应宋议员的条件？也许他们本来就是在给你做局。我想过，但我没得选，我不能放弃林氏，也不能失去儿子。所以该尽快离开 H 市的人是父亲。什么？即便我做出威胁你的事，您还是没有放弃我的打算吗？太过感情用事一直是您致命的弱点，像您这样软弱的人，不适合留在这个混乱的城市。如果父亲有一天可以放下那些没有意义的责任感，也许会比现在开心很多。我这辈子唯一放下责任的一次，就是拒绝了商业联姻，娶了你的母亲。但事实证明，我为此付出的代价更多。至少在我的记忆中，母亲在世的时候是快乐的。她的死是因为精神疾病，并不是您的错。您没必要背负这种自责直到现在。况且，我也没怨过你。不要试图跟你外公作对，他是个手上沾满了鲜血的野兽，你斗不过他的。他、母亲和我其实都是一样的，我们终究都会伤害身边的人，除非我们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我们走吧。结束了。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你为什么一脸吃了屎的表情？他到底跟你说了什么？
你看上去像是逃出来的。他刚才跟我说要给你一栋房子和5000万，让你离开我。什么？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1000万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这就是传说中有钱人的分手费吗？真是枯燥且诱人呐。我替你接受了。啥玩意儿？其实我也很想答应。哦，但是你小子吃干抹净就想分手是不是？当然不是。那你是想让我白拿人家钱是吧？还是欠教育啊？我都是怎么教你的？做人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有钱。是问心无愧啊，熊孩子。这是什么？是林墨。我是说，他怎么会变成这样了？大概是自我反省的结果。这么着急的给我们叫来，到底是什么事儿？局长给你降职之后，安排了新的组长，说要跟大家见个面，互相熟悉一下。工作就工作，搞什么见面会？新组长到底谁啊？好久不见了，亲爱的英俊先生。我想起来我家还烧着水。老大逃跑的太明显了。这到底是啥修罗场？气压好低，他们3个是什么关系？前任和现任。我呢，作为新组长，要对大家的工作负责，所以为了能用最短的时间了解大家的情况，麻烦大家填写一下这份表格。啊？为什么还有现居地址？这跟工作没关系吗？为了让我能随时找到你啊，这回你逃不掉了。我说你啊，为什么突然就把我拉黑了？你靠太近了，我帮英俊哥填，反正我们住在一起。哦，对，你就是英俊经常提起的弟弟啊。小弟弟长得真不可爱。老女人，好丑。你说什么啊？林墨，不许这样说话，很没礼貌，给人家道歉。我不要。不许撒娇。哼，是我没有教育好，我替他道歉。不过还有一件事要同步给你。他现在不仅是我弟弟，还是我的男朋友。所以如果是私人的事情找我，最好先问过我男朋友。我的？哈？男朋友？你才跟我分开几天啊？怎么就喜欢男人啊？我不是喜欢男人。那就是骗我的了。也不是骗你，这没法跟你解释。有新案子了。受害人名叫胡玉，女性，15岁，顺德高中高一3班的学生。今早5点30分，在摆放清扫工具的杂物棚里，被当天的值日生叶瑶发现。法医初步鉴定为颅面部骨折，导致吸入血液窒息而亡。啊，校园案件啊，最讨厌接手这种案件了。不是涉及校园暴力，就是家庭暴力。看到小孩子成为受害者，让人心里怪难受的。校园案件确实比较棘手，得联系青少年保护组织跟我们一同介入，先确保学生不受到惊吓。最重要的是安抚家长。我要再强调一遍，所有人执勤的时候必须保证双人在场，戴好你们的手套、口罩、鞋套，还有执法记录仪。询问前出示警员证件。面对这种案件，流程上不能有任何差错。一旦被家长抓住把柄，对警方的声誉有很大的影响。当然，如果能顺利破案的话，咱们大家脸上也都有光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案子还没办呢，满脑子都是公关。我说的有什么问题吗？这都能听见。案件天天都有，谁也不能保证接受了就能破案，但有损警方声誉，就是砸了自己的饭碗。干我们这行，在拯救别人之前，先学会保护自己，至少别拖累我啊。他一直这么讨人厌吗？每个人的立场不一样吧。请问现在案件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？我们什么时候可以进去采访？学校方面又是准备如何处理？您好，我姓陈，陈苑，是青少年保护组织的负责人。这位是周老师，是高3年级的教导主任，学校里的情况都可以问他。周老师您好，我是陈阳，刑侦2组的组长，我们到现场去看一看吧。